日月穿山水上最恨大声，但我不想一个快乐。马来西亚的朋友大家好，好久没见了，我是苏永康。如果这是我爱你，由 GME Malaysia 荣誉呈现苏永康 William So Live in Malaysia 2022舒适情歌演唱会，将于11月26日在云星剧场感动开唱。在今年的11月26号，我将会来到马来西亚云顶云星剧场，晚上8:30有一场我个人的演唱会。更多票务详情登入 rwgenting.com 或 www.dkcharge.com.my。 只想我尽你而为，相信我。